鹧鸪天，健康上元作，宋·赵鼎。客路哪知岁序移，忽惊春到小桃枝。天涯海角悲凉地，记得当年全盛时。花弄影，月流辉，水晶宫殿舞云飞。分明一觉华胥梦，回首东风泪满衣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身在异地，哪里知道时光节序转换得如此之快，忽然惊喜地发现春色早已催生了小桃枝上的花蕊。如今我虽被贬到这偏远荒凉之地，但还记得当年繁华盛世时的汴京风光。月影下繁花舞弄着轻影，月光流泻出琼玉般的银辉，月色下的宫殿如水晶般晶莹，飞云绚丽美好，分明是做了一场繁华美梦。回首东风，泪满衣衫。